魏婴也没想到还是逃不过蓝家作息，耷拉个脑袋，脑袋的呆毛就像一个心情感应器，也垂了下去。蓝忘机其实也挺想摸一摸魏婴的头发，但是还是忍住了。魏婴，明天我陪你。好吧，魏面上委屈，心里乐开花。阿英，蓝小友，睡前可以吃个夜宵。魏冕看着不远处招呼吃饭的族人，不紧不慢地说道。好哎。蓝湛，我们去吃点东西吧。好。姑苏蓝氏、蓝启仁和蓝曦臣驻足于议事厅，并肩而立。蓝启仁听着蓝曦臣讲金陵台的经过，气得浑身颤抖，胡子都不小心被揪下了一根，不知所谓，不足以谋。蓝曦臣回忆起金陵台的口诛笔伐，脸色也格外难看，不知何时起百家竟不问青红皂白，不问起因，逮住一个人便往死里弄，君子之风荡然无存。蓝启仁深吸一口气，稳住身形，左手仍微微颤抖，严肃地喊道：蓝曦臣，叔父。曦臣在。我蓝氏以雅正为家风，雅为辅，正为根，这件事你作为宗主，你且告诉我如何处理。蓝曦臣沉思片刻，迅速整理出一套解决方案，师出有名为其一。叔父曾是魏公子的先生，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。蓝氏会昭告天下，彻查穷奇道一案，不包庇也不放过任何人，只求一个真相。联合聂家为其二。不夜天，魏老前辈于聂宗主的呵斥，使得聂宗主格外在意此事，并派人表示愿全力助我蓝氏彻查此案。其三，重返穷奇道。事过留痕，总会发现蛛丝马迹。蓝启仁听着蓝曦臣的讲述，总算是缓过劲来了，手也不抖了，捋了捋小胡子。不错，之前下山调查起事意是如何？蓝曦臣转身从桌上拿出一个小册子，递给蓝启仁。叔父，姑苏地带起事只存在修仙世家，普通百姓并无受到影响。其他地带弟子传回消息，亦是如此。蓝启仁看着小册子上的地点，都是修仙家族所在地，闭了闭眼，随后说道：曦臣，尸体并无攻击性，并只出现于仙门，此事怕是危无限的意难平，抓紧查明真相吧。曦臣知道。早起的鸟有虫吃，早起的魏婴有蓝湛。魏婴不知为何，大早上的看见努力练剑的韩光君，心情格外美妙。魏贤看着那笑容满面的魏婴，不禁打趣道：阿英，这是见到美娇娘了。挪不开眼了。蓝忘机正练着剑，听到魏婴伯父的打趣，顿了一下，不动声色地继续练着，只是露出的耳朵微微发红。魏婴一个转身接下魏贤突然抛过来的半块馒头，咬了一口，老神在在地说道：这美娇娘没有，倒是有2位玉面仙君。阿英以为自己来了仙境，自然是极为开心的。哈哈哈，就你嘴贫，你这性子倒应该是随了你娘。魏贤又将另外半个馒头朝蓝忘机掷去，蓝忘机一个侧身翻转，馒头稳稳地立于碧尘上方，微微点头，谢谢前辈。魏贤拍了拍手，引起2人注意，随即说道：馒头给你们填下肚子，你们再练半个时辰，便可以去吃饭了。我回去一趟。好脸。魏婴看着认真练剑的蓝忘机，蹭的一下窜到碧尘的攻击盲点。蓝湛，你看，我站在这攻打你，你的碧尘就失了效果。蓝忘机看着蹲着的魏婴，耳朵蹭蹭的红了。这个视角的魏婴想什么呢？凝神。蓝忘机故作镇定，无聊。哈哈哈，怎么就无聊了？阿苑当初就是这么抱着你，说着说着还就环上蓝忘机的小腿。蓝忘机感受着腿上的温度，整个人就僵在那里了。脑海里笑着的魏婴，闹着的魏婴不断刷屏。魏婴倒是没意识到，只顾着玩乐。蓝湛，说真的，如果一个抱你腿的人突然袭击你，是不是根本反应不过？就像这样。说着，魏婴手掌突然失力，当然是没有任何灵力的，也没得灵力。蓝忘机感觉小腿忽然失去了支撑力，不由一软，整个人半跪在地。2个人忽然四目相对，魏婴看着蓝忘机琉璃色的眸子，里面好像看到了自己。太近了，魏婴心里想着。意识到自己的失策，魏婴如同装了小弹簧一般，迅速撒手，跳出1米远。魏婴嘻嘻哈哈的想遮掩些什么，所以蓝湛，下次不要轻易让人抱腿了。蓝忘机低头不语，
似乎在感受小腿部分的余温，片刻间整理好思绪，不带任何情绪。好，既然你不愿他人触碰我，我便不让。蓝忘机拄着臂陈，借力站了起来，小腿微微发麻。当魏贤来到练剑的地方时，就看到2个人气氛诡异的站着，一个两个都发呆。你们干啥呢？